大家好，我是顾俊。然后佳能刚刚发布了 EDX3， 那当时我还在开车，然后路边随便找了个地方，看似悠闲的坐下来跟大家蹭个热点，好不好？手里完全没有 EDX3， 也掏不出任何的 EDX3， 好吧？就是完全蹭热点的，对不对？你肯定不开心了，对不对？嘿，可惜这是我的频道，好吧？不开心，冷静一下，好吧？那 EDX3 跟 EDX2 比起来呢？我觉得升级还是有一些地方是挺明显的。首先它的连拍速度，我知道你不关心，对不对？对不对？拍不了奥运会，对不对？连拍升级到机械快门的16张每秒。然后如果你使用Live View 的话呢，20张每秒的连拍速度都是机械快门，非常的丧心病狂了，好不好？这个跟你生活并没有任何的关系。然后另外一个我觉得巨大改进，它是使用了 CF Express 的卡，你可能都没见过，我也没见过，好不好？就是一种更高级，号称可能还没有 XQD 那么贵的这种卡。那别人都说这是将来的一种卡了，就是今后很有可能统一格式的，叫 CF Express， 就比 CF 高级，比CFast 高级，比 XQD 高级。另外一个我想说的是，它没有机身防抖，好不好？那之前很多人说会有机身防抖，显然是不可能的，对不对？就是对不对？我当时也期待有机身防抖，但事实证明它没有机身防抖，所以为什么，对不对？先蹭个热点，之后我就不会买这台相机了。没有机身防抖买什么买，对不对？这主要是价格太贵，6500美元，好不好？听到6500美元有没有很兴奋，对不对？省钱了就是，对不对？反正你也不买，我也不买。再说回它的视频能力方面，那 EDX 呢，这个系列不光是拍照最厉害的，不光是有最好的拍照的连拍的性能，那同时呢它也是视频方面性能最强悍的，那同时它也是最坚固的机身，最重的机身，最大的机身，最贵的佳能相机了。那它在拍照上面的像素依然是2000万像素，就是没有什么改变，但是在视频上面又有了巨大的提升。因为它使用了刚才我说的 CF Express 的卡以后呢，它甚至可以内录 RAW 格式的视频。它不但可以内录 RAW 格式的视频，它同时呢可以拍摄 5.5K。 那它的视频参数非常非常惊人，直到我发现它的 5.5K 跟 4K 的50:60帧呢都没有自动对焦以后，我就再一次打消了我要购买它的念头，对不对？当然主要还是用6500美元的这个门槛了。那它可以拍摄1080的100、120帧的升格，然后拍摄的时候这个可以自动对焦，但它不能收音。你知道它不能收音吗？2000澳币的1万人民币的 A73 都可以拍100、120帧的升格的时候收音，但是这么一台相机它在拍摄100、120帧的升格的时候不能收音。然后它可以拍摄 4K， 可以拍摄 5.5K， 都没有剪裁的，都可以拍摄可以拍摄50、60帧的升格。但是呢在这两个参数上面， 4K 跟 5.5K 50、60的升格的时候呢，它完全不能自动对焦。所以呢你自己考虑一下有多少的实用意义。那更加没有实用意义的是它的码率太大了。它能拍摄 RAW， 但是呢据我所知，这个要拍摄 RAW 的话呢，文件巨大，好不好？这个不是一般人能处理得了的。那我相信购买这样的相机的人，他本身是有自己的工作流，他有自己用法。但是作为普通人来说呢，他的视频性能虽然强悍，可能你买回去你也就是拍摄一个最多一个 4K 的自动对焦吧，那他还没有翻转屏，所以可能 USR 对你来说就差不多了，好吧？那这就是 EDX3 了，那绝对是突破性意义的一台相机了。抛开我前面开玩笑的那些东西，这么一台相机在单反里面绝对是目前最强的，也是目前来说可能是最贵的。那可能直到尼康推出 D6 的时候呢，在价格上可能会更进一步超过佳能这台相机但是参数上来说绝对是划时代意义的目前最强悍的单反了，那也很有可能是最后一代这种旗舰级的单反了。那我相比 EDX3 来说呢，我可能更期待佳能的下一个微单，不管它叫 EOS R2 也好，或者 EOS R也好 ，USR 随便什么名字了，反正就是下一代的，我可能比较期待一下，好吧？但如果你要对 EDX3 有兴趣的话呢，6500美元可以了解一下啊，下次再见了，拜拜。